力火车演唱会2024新加坡站都是因为爱世界巡回演唱会，新加坡室内体育馆，5月18日周六晚7点半，地点新加坡室内体育馆，2 Stadium Walk， 新加坡397691，票价138元起。2024，让我们再一次坐在摇滚区，安可一遍每首动力经典。演唱会全新升级改版，豪华回归摇滚巨星。听动力情歌很爽，听动力摇滚更爽。出道迈入第26年的动力火车，2022年在新加坡室内体育馆成功展开，都是因为爱世界巡回演唱会，一首首经典歌曲让全场歌迷听得过瘾。在粉丝的引颈期盼下，动力火车2024摇滚不休，5月18号带来都是因为爱世界巡回演唱会新加坡站，不仅要让全场再次大合唱，两人更将回归摇滚火车。新加坡站专属动力手灯让观众更沉浸在现场，这回都是因为爱世界巡回演唱会新加坡站，动力火车从抒情天团回归摇滚巨星。2024年动力火车将以热血摇滚嗨爆场馆。这一次的演唱会，无论是服装、手灯、舞台等设备都会豪华升级。新加坡也诚意满满把延伸 T 台带进室内体育馆，希望让观众可以更近距离感受动力火车的摇滚实力。动力火车也特别打造互动式手灯给每一位购票的观众，让大家更能沉浸在演唱会氛围里。Elijah Woods 演唱会2024新加坡站 Elijah Woods Ilu 24/7,365th Tour in Singapore， 5月13日周一晚上8点，地点新加坡滨海艺术中心 Esplanade Next Studio One Esplanade Drive， 票价108元起。多白金流行艺术家、创作歌手、制作人和录音工程师 Elijah Woods 即将把他的Ilu 24/7,365巡演带到亚洲。巡演将于5月在新加坡拉开帷幕，随后前往吉隆坡、曼谷、香港、马尼拉、东京和台北。Elijah Woods 表达了他对首次亚洲巡演的兴奋之情。我非常高兴能够开始我的第一次亚洲巡演，我迫不及待地想第一次演奏我的音乐，并与大家分享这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时刻。Elijah Woods Ilu 24/7,365新加坡巡演将于2024年5月13日星期一在 Esplanade Next Studio 举行。Live Nation 会员可以在1月30日周二上午10点至晚上11:59的 Live Nation 独家预售期间获得门票。Red Wimps 演唱会2024新加坡站 Red Wimps World Tour 2020 for That Way You Yawn and the Outcry of Peace in Singapore， 5月11日周六，地点新加坡博览中心7号馆 EXPO Drive， 票价168元起。日本4人乐队 Red Wimps 成立于2001年，并于2005年在主流唱片公司首次亮相。不久之后，他们就赢得了以年轻一代为核心的广泛粉丝基础。迄今为止，乐队已经发行了9张录音室专辑。该乐队为新海诚之前破纪录的动画电影《你的名字》创作了音乐，和《天气之子》获得了日本奥斯卡最佳原创配乐奖。他们的音乐活动远远超出日本范围，包括在世界各地广泛巡演。2021年11月，乐队发行了最新录音室专辑《Forever Days》，并踏上日本全国巡演来支持专辑。Forever Days 是在整个大流行期间创作和录制的，讲述了这些人面临的音乐挑战，他们前进的希望，并以多元化的合作者和实验元素为特色。Red Wimps 最近还与广受好评的电影音乐作曲家 Kozuma Jinuchi 合作，为屡获殊荣的导演新海诚的最新电影 Suzum 创作了完美的配乐和配乐。该电影获得金球奖提名。他们的音乐活动远远超出日本范围，包括在世界各地广泛巡演。该乐队将于今年春天前往拉丁美洲和亚洲。作为2023年北美、欧洲、澳大利亚和亚洲巡演门票全部售完的后续活动，Eve 演唱会2024新加坡站 Eve Asia Tour 2024 Culture in Singapore The Theatre at MediaCorp， 5月22日周三晚8点，地点新加坡的 Theatre at MediaCorp One North Avenue 的 Sugar， 票价98元起。Eve 亚洲巡演2024 Culture 新加坡站已准备就绪。Eve 将于2024年5月22日在 The Theatre at MediaCorp 首次亮相新加坡。在发行了2张自制音乐专辑后，Eve 推出了发行广泛的专辑 Official Number。
他的独立专辑《Culture》于2017年12月13日推出，收录了他的第一张完全自作曲的歌曲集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张专辑中的歌曲《Dramaturgy》和《As You Like It》的播放量均已超过1亿次。Eve 拥有超过400万 YouTube 订阅者，他的音乐才华赢得了广泛赞誉。2019年2月6日发行专辑《Otogi》，2020年2月12日发行的歌曲《Smile》获得 Oricon 专辑榜第2名。此外，2020年12月23日发行的《Kaikaki-ton Elno Walks》占据了榜首，主打歌曲《Kaikaki-ton》的播放量突破3亿次。YouTube 浏览量突破2.5亿次。谭波月之夜音乐会，5月31日周五晚7点半，地点新加坡华乐团音乐厅，新加坡山顿大道7号，票价30元。这个乐季的室内乐系列由谭波月压轴登场。谭波之夜由谭波乐声部长及三弦首席黄桂芳与扬琴首席瞿建清、琵琶首席于佳联合策划。华乐团谭波乐声部将演绎多首精致的重奏与合奏作品，扬琴2重奏天秤座，以及第一次与观众见面的柳琴与阮4重奏凤阳花鼓。华乐团声演奏家林向斌创作的软足洗手竖琴给大家带来下雨天。谭波乐合奏无词歌以及天边情歌，让您感受到谭波乐珠落玉盘的曼妙音画。儿童音乐会2024新加坡华乐团，5月17日周五上午10年30月和5月18日周六上午11点，地点新加坡华乐团音乐厅，票价20至30元。祖屋楼下传来喇叭声，探头出窗外看到站在罗篱旁有一个握着手推车的男子，大概就是加隆古尼来收旧货了。加隆古尼 Crown Guni 有什么故事？跟随客席指挥连问华的脚步，一窥这本由雷恩坦撰写，Eric Wang 负责插画的儿童故事《Crown Guni Boy》。古灵精怪的 Crown Guni Boy 小明凭着丰富的想象力，收集邻居的日常物品，变成神奇的物品。欢迎爸爸妈妈带上小朋友，一同来参与这次音乐探险吧。